姐姐回来了，姐姐回来了！哎呀 ，Happy 高兴的简直是。夹子。你爹手有个小器器，我眼睛看不见。你搬他一下。是木头吃的。对。给我拿个夹子。你今天有一个任务，要接个合同。5个英尺，6个英尺。不要笑他，人家英寸，你这是。他说是英尺。你自己听。你笑他，你还想不想让他给你装那个木头签签了？要。那你还笑他？那你晚上吃火锅吗？不要又吃火锅，吃剁椒鱼。走，我们去买鱼买鱼。我们去大统华买菜。最近的那个。哎，最近的。放。矮的。薄薄的。一盒子，我们自己。对呀、啊、对呀、啊，跟姐姐带一盒子。乔父要买蛋糕，被女儿制止了，但是他答应你，他自己做更健康的。女儿那太麻烦了。不麻烦，他去买材料了。不在的时候就。你要不能自己随便买，像我回来我就给你做。我自己都不随便买。那他没有随便买吗？他有随便买，他每次都到要求我买。拿。这个待会他要吃。嗯嗯，现吃。这个。嗯。这个是带壳的 ，pecan。心里很不平衡。我们家的规则都是为我一个人定。你们两个为所欲为，想买什么买什么。坚果，我们买的是健康的，你成天就买不健康的。健康定义都是你们定的。那当然。我给你做蛋糕不是说了吗？嗯、对呀、啊，回家给你做蛋糕嘛。对嘛，自己做的蛋糕就没那么甜，而且没有那个防腐剂，知道吗？嗯。偷东西啊！偷姐姐包包里的东西。好坏啊 ！Look at this. Who did this? 厉害 ，Happy。不可以这样子 ，OK？OK？ Look me in the eye。OK， 他说他知道了。是啊，宽度5个英寸很窄呀、啊。I know， 但我就是要窄的 look。但是你要有比例，要有黄金比例，没比例那个看得很奇怪。不会有真的，因为我那个 section 你家里的合同没有工期，签都签不完。今天女儿的加塞是吧？然后他给你做蛋糕，姐姐去给弟弟做蛋糕去，不然急不急？那来我们先去选材。好，我先去跟他看，我就等他做 boring 的地方，我再去找你那个。对，嗯，不然他会那个说你骗他。手机交给你管，今天的所有人都不见，没有工期。这两个人在选木料。我们昨天这边有大风啊，这个经受住了大风的考验，我的暖棚，姐姐，你看我的菜。漂亮，我都照相了，特别好，种的太好了。你怎么种的呀？就这么种。花苗吗？不用，直接撒下去的苗。我们开始给你做蛋糕了哈，他听不见，听得见？嗯。就自己做，虽然也是油，但是你放心，知道自己用什么油。而且你自己一般，我觉得外面的 dessert 都太甜了。嗯，所以你至少可以控制糖量。对，you can watch, but you can't lick. Okay, happy. You can watch, good job. Okay, 因为 pound cake， 它其实在法语里面，它的 translation 就是 cake， 就是。那个一个叫 quarter cake， 它的意思就是等于四分一是 butter， 四分一是糖，四分一是那个 flour， 所以特别高的那个 calorie。但是呢，我们自己家做的你就会有更多一点 control， 所以我们还会留 butter， 但是呢，我会用 yogurt。用 yogurt 去代替 butter， 也会代替一点点，所以你就知道 baking 里面有多少的糖和油。对，就任何好吃的，所以你一定不要买外面的。就是。多嗯，你要多少？一分钟？30秒，我只要稍微下。然后很多店里的他不会用好的牛油，他会用那种，比如说一个 Certainly， 因为牛油本身其实不是对你身体特别差的，牛油里面有很 healthy fat， 你知道？最好是用 cake flour， 但是我们没有，就用
无所谓。这是比较 low maintenance 的一个，就不需要特别 specific。我们是 all purpose。Two cups 啊，你要二有四分一 cup， 差不多。嗯，最好用 Greek yogurt， 它是已经蒸稠的，没有那么多水分的。但是普通的 yogurt 的话，算是要过滤一下的，要把水分过滤掉。然后这是把一 cup 的 butter 放在这里。说做 pound cake， 它主要就是它的 technique， 它除了就差不多的技巧都一样的，然后其他的 ingredient。差不多自己定，只要比例差不多对就行了。嗯，pancake 是属于，就是你不需要那么精确的。嗯，所以一般真正的 recipe 一般是要两倍的糖。嗯，你知道？哎，谁在唱歌？那个烤箱好了。一般是要 butter 多两倍的糖，就不是多两倍，哦、多一倍，就是这二比一嘛，差不多。那我们不想那么多，所以我今天有盐。放点盐，我们放大概先放比它原来应该放的一半的糖，大概一个 cup。现在我们一般很多时候打糖的时候，人家这样子就不做，就打好了哈，因为但其实很 clumpy， 你要把它打成 fluffy， 再把妹妹就稍微更更 fluffy， 但还是还有一点点糖，没错。放三个鸡蛋，那么蛋一个一个打进去。就是控制甜度，对，我尝一下甜度，现在不是非常甜，所以我现在加一点点的 honey。就是增加甜度，但又不要放那么多白糖。对，像你自己可以定嘛，总比店里会少一点。嗯，然后我挤点柠檬 juice， 我喜欢稍微柠檬酸一点哈。这里有壶，你手要挡一下。我没事，我已经好了，够了。可以了，就那一点，一个 tablespoon 就够了。因为已经有 yogurt 了。嗯，再加一点。给所有的湿的东西差不多进去了，然后尝一下味道。有个放了十几分要密的这种碗，你看下面水多出来多少？对，这样它的 texture 就跟 Greek yogurt 像一点。你先 mix 一点 baking soda 进去。baking soda， 因为酸的，所以要用 baking soda， 不是 powder。Okay， 然后呢，我们先放的。要不要这个过滤一下？对，过筛一下。我再看一下，看三分一吧。Happy。先放三分一面粉进去，你看三分一面粉三分一，这个油个一半，就尽量不要让它产生面筋。再来三分一，够了。分三次放进去就是。fluffy 的 texture， 反正就是只要你是粉是第一个放进去，最后一个放进去就好了，就是先进粉，最后进粉。什么叫先进粉？就是我不是分三次粉吗？就是先放粉，嗯、再放湿的，再放粉，再放湿的，但最后一个还得是粉。啊，粉是对对。就先放和最放，就是最后基本的像 pancake 的 technique， 你看剩下的水你可以拿去打果汁什么的。正好那边好了，我们烤箱好，我们烤箱特别快。Okay， 然后 okay， 好，最后一下，嗯，你帮我拿，好，再拌一拌。然后要烤大概50分钟差不多，比较长，因为是低温。像这种东西就是温度越低，它就越 moist， 越那个湿润。对，越湿润。对，但是你，要等长一点时间。嗯。
会不会太干啊？不会不会，因为它里面是那个糖 butter 哦，这个是一个比较硬的一个 batter， 就不是那种湿湿的，因为它很多湿湿的蛋糕是靠那种蛋黄或者蛋白发泡之后，像 sponge cake 什么的、嗯、但是 pound cake 是属于比较 heavy 的 cake， 因为它是 butter， 它会化、哦、所以你要是太湿的话它就起不来了。买一个这个刚好，这个是多少层多少层，反正就专门做 pancake 的。It doesn't matter， 因为这不是非常 precise， 说这个 cake 不容易失败，因为糖和 butter 和面粉都好吃。然后它没有蛋白嘛，蛋白是比较难的东西嘛，就没有说打发的蛋白的。嗯，然后我喜欢做一个 special 的，就是因为 Daddy 他不说他最近很少吃这个吗？嗯，我喜欢放点白糖的进去里面。嗯、哦，这样子它边上待会会 crunchy。啊、哦，你今天犒劳它是吧？一点，它给我做凳子。我不知道会不会太小哎。正常。正好吗 ？I think so, at least. 我觉得是正常好。因为这个胖、嗯、这个 cake 不会 rise 特别大。你做了就知道一个 pancake 你要吃多少油多少糖，所以我们还是减量了。你宁愿是好点的油 quality 和好点的糖，就自己做当然可以。自己做一次甜点就知道了外面的东西有多少东西在里面，而且它外面一般是要放 shelf 一段时间的嘛，对吧、嗯、所以有的时候会加一点 extra 的东西，就抹平它待会会爬上来。爬上来，对。要不要整一下？这没有多少 bubble，就不需要蒸，一般是 sponge cake 才会有。嗯，到烤箱去，325。哇，小心啊！哦，要烤50分钟啊。嗯。好，我来 clean up， 你去看一下你爹做的怎么样。你不要跟他学吗？去，去吧，去吧，去吧。放一块料，那个料薄了。怎么做？你教我做。我准备用钻头打孔。坐那看书，你爹坐哈，我去煮饭收拾。妹妹来了。我喜欢很 rustic 的感觉， you know？ 你知道吗？现在越歪的东西卖的越贵。所以我用那个棍子，对啊，真的那个脚就不是直的。对，现在人家喜欢那种自然的东西。我看一下你的新的 technique。 你看直接用大口径、嗯、不要那个要什么口径就直接下。嗯，哇， perfect。 你看这个很快。Beautiful， 你这是从 YouTube 上学的吗？还是你小时候学的？这个就经验，你尝过一次就知道做正确的事。但你第一次怎么知道怎么做？过去小时候就看他们怎么做，大概有个印象吧。哇！啊，哎，这个圆的漂亮，错，漂亮的石头线那个剪，嗯，一样可以用的。我们哪天我们去海边去剪好不好？对啊，你不常去海边吗？我不经常去海边，那是在美国的时候我去、啊、偶尔可以烧点好、啊、不要特意去。我们下周去海边好不好？十一寸因为是木板以下就是十寸。嗯 OK 好，一定都可以。Happy Hi Let's go。 Oh Hi Let's go。我们来 check 蛋糕了，哇，好吃！哇、哦，打开看一下 ，beautiful， 你看中间自己会裂开吗？我跟你讲，beautiful， 还有5分钟。你中午煮什么？我中午煮鸡肉跟淮山。你眼镜没戴啊？对对，太近了，眼镜要戴一下，这个木头会飞起来的。我看一下平不平，我觉得这个可以的，没问题的，只要是下面是平的就行了，要不然我一个是歪的。待会最后再来调整角度。哦，好。
现在是长度先。你能不能戴个眼镜？我能，戴眼镜看不见。It's okay。因为我先看研究一下，边做边想。你在想什么？我看，因为它有的是弯的，有的是直的嘛。嗯。直的给它放在后面，弯的可以朝前它。可能手锯跟电锯有区别吗？有区别，因为电锯我刚才这个看不见，看不见线。嗯。我用手锯，这个也不大。对对，这样更 straight。Beautiful， 我很喜欢这个 texture， 就感觉非常的 sturdy， you know， nice。我待会剩下这一段是有用的。干嘛用？我把它对半切开。然后呢？把它作为脚的两个中间的支架。Oh， you're so smart。看起来。怎么样？你先站这个位置，这个声音画好了。我脚给它摁上去。你不用摁了，我都给你夹好了，你就按照这条线。不能歪啊！对不对？对，你是这样子的。这个你的脚，你这有点歪。没关系，我到时候要角度来。你们两个饭吃完再弄。你把我从海边捡回来的木棍给锯了。我给你换。我有用啊。我给你换。哎，弟弟。我们 busy。不，先吃饭。好好好。快点，乖乖的，连妹妹都来叫你们了，妹妹饭都吃，来，快点。好，这个，先用这个苜蓿苗呢去煮汤。苜蓿苗做汤，拌到饭里面都很好。你看哈，这已经一个小时了，但是你看。中间还是不行不行，它至少要一个半小时，因为长得特别厚，对，长得比较大，所以而且你低温烤，但低温它就 quality 就好啊，你对，我知道，所以你至少要一个半小时。It's okay。现在呢，我们插进去，这一共一个小时二十分钟，你看拿出来是粉的，没东西了，现在就别 touch 它，大概十五分钟，然后待会你就有 dessert 了，弟弟。好。这个不会。哎呀，哎呀，跟姐姐这样好啊！哎呦，宝贝哟，宝贝，你今天干坏事了是不是？没关系 ，It's okay。It's okay 呀、啊。我不看。最后爬到桌子上去了，妹妹。妹妹。哇哇哇哇！妹妹，这太漂亮了，这个。Happy, do you want to eat that too? We were at TNT with my dad,、mm-hmm. and he's like, "Can I buy a cake?" And I was like, "It's full of, you know, like shortening and things you don't want." I was like, "I'll make one for you." And now there's a cake. Yeah. I want to see this garden update. Oh yeah, go look at the garden. It's so pretty.这闻闻的味道、wow. 香、啊，我给你看，你看，细不细？细腻的，香香。我偷查一下它这过程，有点好吃。Slice， perfect， 好，可以放点 honey， TNT 对比一下。我都不没有，你尝一下，姐姐做的绝对好吃，肯定好吃啊。嗯，你看味道，奶香很重，嗯、好吃哈、嗯，非常正这个味道哈，嗯，外面就像 cookie 一样，里面是很 soft 的哈，嗯，没买，wait， 好 cookie 啊 ，wait for me to come back and I'll buy it for you， I mean I'll make it for you， is it good？ 嗯，对，这个做的很好，姐姐。真的，你看，姐姐、mm-hmm. 非常细，非常松，看到没 ？You know the care I was like I'm gonna. 但它，但它放了一大杯的 yogurt 进去，好吃。所以它有那种 fat 的感觉，但是那么多牛油。
就没有那么多牛油的。I want more cake. No more. More. No more. My mother says, say it again, I'll give it to you. You know you're not getting any more. Okay, give it, give it. 我那么一小块，一点点就够了。你已经有总比没有好了。That's too much. 不能吃太多。这样子下次都没人给你做了。You can get one slice of cake. That's it. Okay? 好累的。I'm hungry. 弟弟，你做好了，终于做好了，天都做黑了，很不容易啊！来来来，赶快赶快，姐姐要拿着放的放花的。我收边的是吧？等一下我还要给它上层透明胶。嗯，姐姐你满意吗？满意。以前我们就看电影就这样小板凳，坐着。小时候看样板戏。磨剑擦，枪彩刀，暗号对上没有？奶奶不是你的亲奶奶。这是个花菜包，剁椒鱼头，酸甜鸡片。Cheers！ 哇，好辣啊！我告诉你，我今天。We used to love this when I was a kid。我很期待呀，很辣。Yeah。帮我尝一下我这刚出的新菜。好，肯定好吃。酸甜度怎么样？你这鸡胸很嫩，很嫩，对吧？对的。哎，那这个 ，it's good。嗯哼 ，good。好吃。我就是不会读五线谱。下一个，你不是读了吗？弦弦的哆啦咪发啦，欧盟裁判 ，West Virginia， 对吧？大部分歌都是一拍一拍。这是我上次给你发这个谱，是所有的尤克里里的节奏。我教你怎么看哈。因为我看不懂。我跟你讲，我现在给你解释嘛。最简单的就是。down down down， 对对对，姐姐要带走了这个凳子，给它放到她车上去。我站在这儿，太冷了，不就跑了吗？到时候 pose 进去，要不就太有味就完了。过两天，拜拜。